那么大家好，我是 John Gamilan and Tobacco EX 的主人，然后我们的企划主题是学员周记。我这里要先讲一点，就是我的简报方式可能跟前几组非常的不一样。好，那首先，学员周记是一款怎么样的游戏呢？我给了它以下定义，它是一款模拟游戏，它也是一款休闲游戏。它是一款有关教育的游戏，它更是一款攸关人生意义的游戏。那么，以上都是废话。那既然以上都是废话，那总要有正解吧？我给了它一个正解，它是一款不正经的游戏。你看我们海报就知道了，好，忘掉吧。那为什么我要把它叫学员周记呢？首先，学员就是国中，我们的国中生涯，我们当国中生的时候，那周记是什么？周记就是我们的回家作业，不是我们的回家作业，是每周的事记。那学员周记呢，它就等于国中生的回家作业，是国中生的日常记事。那我要讲学员周记的游戏特色。首先，我秉持一点，就是天生我材必有用。每个角色都是独特的，他们每个角色都不一样，他们拥有不同的能力，有不同的性格，他们可能有不同的性别。无论他们能力高低，无论他们性格怎么样，那他们都去写周记。然后你玩家，你可以帮他们写周记，是用他们来解成就。所以这是一款成就游戏，我们有大量的成就 achievements， 然后你玩家就要透过解成就来解锁新能力、新模式、新角色。当你有了新模式、新能力、新角色之后，你就可以再解锁新的成就，再解锁新能力，再解锁新模式，再解锁新角色，然后再解锁新成就，再解锁新成就。好，后面略。那学员周记的游戏方式怎样呢？这个我想大家应该都比较关注的。让你回到原点。这不是一款正经的游戏。然后这是一款用国中生来解成就的游戏。你必须创造属于自己的国中生，然后回到国中写周记。好，那我现在来正式来讲一下游戏方式。那个玩家呢，将在游戏中度过3个学期的国中生涯。然后3个学期的国中生涯，因为我们家现年教育国中就是3年。当然你念得不好，可能要念4年之类的，就是看你的角色啦。那每个角色都有自己的特性、自己的能力，他们都不一样。那你就要妥善利用这些角色的能力啊，来创造不同的结局，来去解不同的成就之类的。然后你可以在每周前自行安排每周行动来发展这些角色，用这些行动来决定你角色的发展方向。那解成就可以解锁新的特性、新的角色、那个新模式啊，这个就刚讲过了，这是一个坑啊。那游戏模式有分成经典、试炼跟传记。我现在先讲一下经典。经典就是所谓我们一般的教育模式，我们的会考，甚至高中联考，或者是就是很普通的经典模式。然后在经典模式下，你可以自己创制你自己的角色。那再来是试炼，试炼就是一些比较难，比如说3日1小考、5日1大考之类的那种，或者是你的全班同学公干你啊这种很严苛的环境下的，但是你还是可以创造自己的角色，在这个模式下。那传记模式呢？就是你们玩《世纪帝国》或者是魔兽争霸，大家都知道战役这传记就是有点像是战役，就是他帮你的角色决定好了，他决定好了角色姓名、你的角色性格、你的角色能力，他都帮你决定好了，甚至还连背景，你要读什么学校，然后每周会发生什么事件，他可能都已经帮你定好了。你必须要顺着这个模式去玩出结局，甚至就是破关。那我简要介绍
介绍一下玩法。游戏将以周为单位，我们都叫周记了，就是一次一定会经过1周，就是以周为单位。那在每周开始前，玩家必须先行设置此周会执行的行动，共7组，就是你每周要执行7组行动。在那周开始之前，你要先决定好你要做什么。比方说我要念书，我要睡觉，我要交女朋友之类的，就是在这之前要先设定好。那每个学期有20周，上下学期有20周。那在行事历上面，有些周会被定下事件，比方说期中考周啊、校庆周啊、春假啊之类的，这些东西就在行事历上面已经定好了。这些东西是事件，那事件不等于行动，跟上面我们讲到那个可以执行7组的行动不一样。那么没在行事历上面的，而且还有机会发生，那叫做乱入事件。那某些事件会依玩家的角色状态给予 buff 或 debuff， 比方说下一周期末考，那期末考周前1周你就会获得一个努力值加1的 buff 之类的。那某些行动会因为事件或是玩家的特性而被强制执行或执行不能。比方说，下一周比方说你有交女朋友，你的角色有交女朋友，那你这周你每周都一定要执行陪女朋友这个行动，你每周一定会执行这个行动。这样你7组里面可能少1组啊，少2组啊。有时候它上面写7组。它并不是你可以自由支配的，你可能只能自由支配5组之类的，因为它里面可能有2、3组是被强制执行的。那我来介绍一下所谓的属性，这也是固有属性，就是你没办法在游戏中更动的。首先是角色名称，就是你一开始命名下去之后，你就再也不能改了。性别当然是这样。那领悟呢，就是影响学习效率的一个能力。S A B C D 共分成这6级，从 S 到 D 越高的，你的学习效率就越高。体能呢，就是一样是 S A B C D， 然后它影响运动项目及生病概率。我现在先讲生病概率，生病概率就是一种 buff， 它会降低你所有的能力，然后它的概率就是看你体能的好不好。一般角色最高只能有 B。那特性呢，就是各种影响。在你们应该有印份那个我的计划书吧，里面应该有一大堆特性，有没有特性表？那一个角色最多同时只能拥有4种属性。那么加4这部分，我本来是打算要用的，但是后来被我先移掉，所以说暂时就不解释这部分。那来讲，在游戏中会变动的属性，比方说课业又分成国英数自社体他。国文、英文、数学、自然、社会、体育、其他，这些东西会影响各科目的学习效率，但是它会依你的时间点，比方说你有在念自然之类的，它就会把它自然的这部分的课业提升，然后它就会把学习效率提升，甚至影响到你的这科目的成绩。那再来是努力值，努力值就是它会影响你可以执行行动数量。当然，如果比方说我的努力值很高的话，那我这周可以执行的念书可能就有4个或5个，我就1周执行5次念书。其他努力值低的可能就只能执行1次，这样效果下来可能长久下来可能就会他们的学习效率会被拉开，所以努力值其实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点。再来是人缘，人缘影响各种，太低心情会变差，太高每周就会执行这条事件，就是你朋友不能交太多，也不能没有朋友。交太多的话，你就每周都一定会被强制执行这条事件。交太少，你的心情就会不好，这你的人缘，这是你人缘影响部分。那再来是压力，压力是以0到25，然后压力越大，学习效率就会越高。那当然，你压力太大也是不好的，所以说你只要经过了一个临界值，那就会大幅下降，你的学习效率就会大幅下降。比方说，我的压力值破200之后，我的那个就是你的压力就会。应该说你的学习效率就会几何倍数下降，这样。那再来是心情，心情是影响所有执行行动的效率。你在执行行动的时候，每个执行行动都会给你加一些，比如说我加学习，或者是扣你的压力之类的。那你如果心情不好的话，你执行效率就会变差，可能本来是+5学业，可能就会变成+2学业而已。所以说你的心情很重要。再来是梦想，梦想是
不一定会出现的属性，每个角色不一定，那可能是就是在游戏中某些突发事件出来之后，一些乱入事件出来之后，就会出现的。就会你的角色会突然，我明天想当厨师啊，我想当歌手之类的。那这东西会影响角色的结局，甚至就是一些成就，你可能要靠梦想这部分来去解。那游戏特色就是偶尔出现的智障特性啊，或者是智障事件啊，会让人会心一笑。然后有非常多的成就可以让你解锁，你就会一直解成就啊，然后再解锁新角色啊、新模式的之类的。然后这就是游戏的动力来源。那有很多特性，很多突发事件，很多 buff 跟底 buff， 就是很多事件会导致你的角色产生不同的变化，而且每次都不一样。所以说每次游戏带来的感觉跟经验都不会一样。OK， 那接下来我来一个游戏范例。比方说，我现在来一个比较正常一点的游戏范例好了。那首先我就放它吧。这家伙叫做托利亚皮拉，然后他的学业还不错，他理论有 A， 在学生当中他算是一个高材生，体能普普只有 C。那他的特性就是他有4个特性，刚刚讲过有4种特性嘛，最多有4种，那他有4种，也算是蛮多的啦。那第一个是万能米，第二个是小屁孩，第三个是压力山大，第4个是抱头脚。那开始，你是头乌亚皮拉男，你风度翩翩，你获得了万能米的特性。你还是国中生，你获得了小屁孩的特性。你抗压性不好，你获得了压力山大的特性。你有考试前爆肝的倾向，所以你获得了抱头脚的特性。那么你现年12岁。正要进入国中就读，你进入了海王中学就读。祝你有个愉快的3年，或4年，或5年。那这我简单讲一下，它1周的1周游戏流程，就是以周前、周中跟周后。周前就是要决定你这周要执行什么行动。那这里我先讲一下周前。那周前是你可以执行行动，然后这边是可以执行的行动，就是你还可以执行的。然后右边是你已经执行的行动，就是你这边我这边已经让那个他已经选了7个了，我没办法就是他没办法来选了，就是我已经把它定好这7个行动要做什么了。然后左边是你剩下可以做的行动，那这些东西就是你没，因为它这边已经满了，你没办法再放进去，你就必须从这边再拿东西出来，然后把这东西再放进去这样。那我们就用这个表来执行它这周会做什么。然后这就是周中，就是周中的阶段。那周中阶段就是它游戏会开始，那个周会开始跑。那首先我们看到左上角这边是你这学期的第几学年的第几学期的第几周，这边会有个时间。那再来是这边是本周的右上角是本周的性质。那这些性质就是会让角色有 buff 或 debuff 啊，开学周、情人节之类的。那再来是本周的进度，只要这个进度考到100%，那本周就结束了。那再来是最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事件表。那个影响，周间从0到100%，花限制时间多久？就是1周啊。你说限时玩游戏的时间啊？对。就因为你是用 loading 条嘛，对不对？对啊。那你预定这个 loading 条跑完多久？可能1分钟吧。所以1分钟就过1周。对。啊，如果我10分钟就过10周。如果严格来讲，你是可以10分钟过10周的，也就是说你20分钟可以玩1学期。20分钟就玩1个学期。对。哦，所以这款游戏它不是一个等待型的游戏，它就是你就是一直刷周，一直刷周，一直刷周，然后看新的东西这样。哦。对，然后这就是最重要的，就是下面这个事件表，就是你在跑这个条的时候，它事件会一直跑出来。它原则上大概20%会跑一个事件，然后它就跑比较多。那下一个，看到蓝色的就是表底 buff， 红色的就是表 buff。对，然后下一个，这是黄色，这就是我刚刚提到的乱入事件，它随机产生可能有好也有坏。那来，黑色部分就是一般的事件啦，就是写上去其实没有什么意义的
就是写给你看好搞笑的。这样。对。那像是乱入事件是随机发生的。其实它也有一点，比方说，因为托维亚基拉这个人，他的特性里面有万能力，所以说他的人缘上升特别快，人缘跟女朋友是有关，就是男女朋友交友是有关系的，所以他很容易被告白。啊，拒不拒绝，我这里解释一下，不是你决定的，是他决定的。他是谁？托维亚基拉，就电脑帮你决定。哦，是电脑决定的。对。啊，我也不需要掷骰子什么的。不用，电脑会帮你决定。你没办法决定说你要不要跟他交往，你只能决定你这周前面要执行什么行动而已。他交往也没办法决定要什么时候跟他分手。我没想到这一点。好 ，OK， 好。那再来就是周后的部分，周后的部分他会给你一篇周记，跟你讲了这周你过什么事，这周过得怎么样，然后你发生什么事情。那我现在帮你念一下，亲爱的周记，这周是开学周，新学校新学期，希望将来3年可以安稳度过。这周念了很多书，效果还不错。考虑了很久，终于加入了围棋部。下了几盘棋，果然我的实力不如从前，未来要多加练习。值得一提的是，我被班上同学告白了，不过我终究是拒绝了。这周放空了一下，人生无时无刻就需要放松一下，希望下周会更好。周亚去了。那这边这就是刚有执行过的行，刚我在那个周前的时候，我有执行那些行动看到。对，在周前的这件行动，然后他就会在周后的时候把它写在周记里面，说他的执行效率如何。那下面就会有这种小字告诉你他学业加了多少，他压力加了多少。因为你在学习，因为压力山大的效果非常强，就会让他的那个压力上升特别快，所以学业加的没有压力多。那下棋是一种休闲，所以说他会减压力。他只写2次，可能1次是5，他就扣了10。那他被班上同学告白，这是一个乱入事件，它会影响他的人缘啊、心情啊，甚至压力之类的。那被告白然后拒绝，他的人缘就是减5，心情然后也减5。那他这周又放空了一下，所以说他的压力也减5。希望下周会更好。好，那这就是一个完整的周的范例。那我再有一个正常的范例，那我就会有不正常的范例。那我有请不正常代表金正问。金正问，他的这家伙蛮可怜的啊，他的脑袋不灵光，他只有1的领悟。那他的体能也不怎么好，只有1。那他的特性呢，就跟刚刚的阿基拉不一样，他有3个特性，他只有3个，但是他其中特性是中二病，然后有目空一切跟靠爸。目空一切跟靠爸这2个特性，你看我把它用闪光跟字，代表这个特性是稀有特性，这是很难能可贵的。它会对你的游戏进程中会有非常大的影响。他跟阿基拉不一样的地方还有另外一个，就是他有梦想，他的梦想是成为 NBA 的球员。他这个梦想可能就会变成一个，或者是在结局的时候，他在结算的时候会给你。好，首先你是 Kim Jong-un 男，你父亲是林正耀，获得了靠爸的特性。你自小不食人间烟火，所以你获得了目空一切的特性。你患有中二病。你梦想未来能成为一名职业篮球员。你现年12岁，你要进入国中就读。你进入了人民劳动中学就读。祝你有个愉快的生活。好，那这就是他的，他的可执行的可能就他的周前可执行的，因为他笨的，他可能就只执行跟念书而已。他努力，我还没对，没关系，反正然后还可能还有一些不同的选择，就是他可以追星班，他可以睡觉，他可以放空。然后这个是这些选项是每次会产生不一样的选项给他选，然后这个选项会与他的能力有相关性而跳出不同选项。对，尤其是跟特性更有关系，有些特性才能有某些选项可以选。那有没有固定选项可以给他？不一定。原则上念书、睡觉跟放空是可以选，就是每个角色一定都会有。那可执行的就是这一部分。那他已执行的，这里有一个字不一样，叫吃蛋糕。他的这个吃蛋糕就是
被锁定了，他这时候一定要执行这个吃蛋糕，他就是这么想吃蛋糕。所以说他这时候7个里面一定有1个要被吃蛋糕占掉，那他就只能剩6个可以让他选。所以说这里剩6个，他就全部选了。我这里没有把它列出来，当然这里是对剩6个，然后他就把它全部选过来，这就是被强制性动作 ，OK。那在周间进行中，它的周间进行中，我只是示意一下而已，这其实跟刚刚讲过了。但是这里可以值得一提的是，就是它的黑字上面，黑字世界上面有个养了条名叫末日战猴的鲸鱼。为什么叫末日战猴？因为它有中二病，所以他就把它取叫末日战猴。好，那猎人重新开连载，那是因为付钱他缺钱。好，那这是他周后结束之后他的结算，我来帮他念一下好了啦。本周略谈，这是开学的第1周，我们决定在新学校开启一个不一样的行程。这周念了一些书，但是没什么效果，书本和我数不来。最近看了最近的岛国动画《朝鲜民主革命史》，这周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自我放逐，思考人生的真实，下回再续。然后他的签名，因为中二病而且有个性化，然后再来讲一下他前面是有念书的，但是他的压力是为什么没有加呢？因为他的特性目空一切，没有办法让压力来影响他任何人，对，没让压力影响这个人。那看了这篇他看了动画，其实是要减压力的，但是因为他有目空一切，他压力也没办法对他产生任何的影响。那这周自我放逐这个就是他刚刚的放空啊，他因为有中二病，他写的比较好听。所以说，因为中二病的关系，周记也变成中二。OK， 那祝你们有个完美的活动人生，这样，谢谢。你的游戏核心玩的是什么？核心玩法。每一次的就是不同的结局，然后换不同的人换不同的结局，不同人不同的结局。对。有没有追求的目标？结完所有成就，但是这很难。那你会告诉玩家有哪些成就可以去追求？有，至少有100多个吧，我想。如果要做的话，应该至少要做100多个。而且每个模式的可以解的成就又不一样，所以说你会想解锁新的模式，或者去玩新的模式。而且新的模式解出来的特性，就是我刚刚提到那些特性，可能一开始你的产生这只角色的时候不会有这个特性。但是你解锁这个特性之后，它就有机会出现在你创立的角色身上，所以说你就要去解锁新的特性，让它有这个特性。OK。周天进行中。周天进行。1分钟嘛。对。不要再继续这么嗨。已经在作品在1分钟。假装列车手。load 点时间10秒钟就玩家就通过了。可是这个不是在 load 点，就是要让它，因为它事件是一个一个跑出来的，你会有那种期待感。就是你可能会在想说他在跑100之前，我会想要让他跑更多事件，就是你心里是有期待感，但是你没办法去抓，因为这些东西是电脑决定的。你算过说3年有多少周吗？3年的话，那1年上下去10周，所以3年120周。所以大概1个小时可以玩完这个游戏。2个小时。对，2个小时玩完。最快的话，2个小时玩完，对，玩完1轮。可能你如果玩第1轮的话，你什么都没有，你第1轮可能就可以解出4、5个成就了吧，我想。但是成就解会越来越难。所以你就是一款让游戏进入楼顶，然后就是不停的自动在那边乱输入。对。我乱出来可以做什么用？我是这样想的，对。给你建议，做桌游可以用的。桌游，其实我有想过这个，因为它有特性，可以把每张角色都有角色卡之类的。如果你只拿1分钟的话，按这个事件太少了，1分举例子还太少。对吧？反正如果10分钟，这个时间还可以来调，所以说很难。好，
我问到一个问题很关键，1分钟真的很长啊，真的其实那这个也不会说不好改啊，因为可能我们抓这个企划，我们在抓的时候都凭空抓嘛，对不对？那你不抓1分钟，你可以抓个15秒，你抓个30秒，我觉得就是试试看，就是你在这个东西在测试 test 的时候很好 test， 就是你就抓它看看，我会不会我盯着荧幕看跑1分钟，会不会觉得我耐心上，就是我没有耐心，或者说我觉得它跑的速度我可以15秒会不会太快，30秒会不会太慢，45秒怎么样？这个我觉得很好测。那我觉得这款游戏的一个玩法就是非常有趣，就是说它让我想到去年有一款蛮红的游戏，就叫做《我满怀青春的邮兵测验》。你有听过这款游戏吗？对对对。那我觉得就这个游戏，我觉得算是蛮有趣的，就是说第一个它变化性很大，就是它有很大的一个变化，然后玩家可能会就是玩过第1000几个角色之后，他会一再的想要知道说，我下一个能够解锁的角色是什么？对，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点，就是说它可以去解锁一些比较稀有的角色，或是一些比较有可能的角色，因为其实你知道，就是那个所谓的怪人跟怪事是不嫌多的，这样就是每年都会有一些新的台面上的人物会一直不断的浮出来，然后我们就是可以去想象他们的国中时期的生活。我觉得这款游戏如果能够抓到所谓的时事，那它是一个很棒的游戏，而且这款游戏其实它在更新或者在剧本上面其实很容易，就是也不是很容易，就是说它在更新上面其实可以更新 data 可以更新的很快。怎么讲？我在写这份企划的时候，我是用程式的方面去想，就是我在写。我如果写不出这个程式，我就不会把这个东西加企划里面。所以说，这东西其实在用程式写的时候，我觉得应该是蛮简单的，因为你只要，但是它的 database 非常大，它的事件特性什么的都非常多。但是你只要把这个系统做出来，你要加 database， 就是你随便加一个特性，你就加一条进去就好了，就是只管加就好。对。对，然后像古文刚刚讲到桌游，就是说，就建议因为其实这款游戏会比较。可能玩久了会腻，就是所谓的腻，就是说可能我玩了，有些人可能玩了几轮之后，发现我没有全部的耐心把所有的东西都打出来，所以可能就是缺少一些怎么说变化嘛。可能有一些事件你要用 CG 来表示，比如说像是告白的事件啊，或者是说那个情人节的事件，对。然后我觉得有一些特殊事件可能要带入一些互动的小游戏，这小游戏不需要太难，就可能大家都是连打的游戏就可以了。比如说情人节大家抢礼物，然后我就设计一个连打的按钮，然后我必须要点，1秒钟要点个20下，我才把它抢到那个礼物。那如果少点1下，我就抢不到那个礼物。就是加入一些类似像这种连打的那种小游戏的玩法，那可能就会增加一些刺激感。就包含在周间进行中的时候，可能也会跳出一些什么东西嘛，比如说可能跳出一个被狗追的事件，这举例啊，那我需要狂点连打，就刚刚古文讲到的桌游，就是像《龙与地下城》，就是你要掷一个20面骰来决定说你被狗追到底是追到了还是你成功逃脱，对，比如说或者是说假设你这一周决定进行作弊，那你可能也掷个20面骰，或是透过什么样的机制去判定说，因为我觉得就可能让玩家有更大的一个操控性，而不是就是我只是选完之后就一直在那边看戏，而是我有办法用一些，比如说像刚刚讲到，比如说像掷骰子，或是像是抽卡，或者说像是连点的那一种，去让玩家说，我可以去操控这些事件的结局。虽然说事件的发生是随机性的，可是我可以去操控它的结局，去操控它的结果。某种程度上嘛，虽然因为其实你用掷骰子来决定，实际上还是随机，只是你会让玩家有一种错觉，就是说我好像可以操纵那样的一个结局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是可以的。然后就这款游戏的题材选的很不错，那可是最后还是问一个问题，那你想要从这款游戏当中，你想要表现，因为你说你跟教育有关嘛，那你想要表现出什么样的一种教育的一个理念或态度？因为我想到就是至少在亚洲这边竞争力。我们的教育，尤其是国中或高中的地方，他们的竞争是非常大的。然后，
在这教育上面，我觉得我自己当国中，大家都当国中生，我觉得我的国中生过得不是很舒服啊。但就是我很讨厌这种生活，那我就希望透过这种东西来去做讽刺反讽，因为你可以去为一个角色做决定他想做的事情，我就是不要跟着你的制度走，我要做我自己的事情，我要突破那个框框。当然可能会被一些特性限制啊，但是就是可以做一个重新过你的国中生活。对，我也觉得这个是一个蛮有趣的一个出发点，特别是你今天你的事件一多之后，你的资料库一大之后，我觉得它这个游戏性的一个玩法给人的自由度跟想象空间，其实它是很开阔的。OK， 还有其他想要问的问题吗？你的自我性刚刚听到，就是你没有讲到玩家想什么，这个玩家想的东西，想大概你的自我稳定，像艺术家一样。但是你要多想一下，玩家到底想在游戏中玩到什么东西。目前看到就是虚拟这样子。对，有要回应吗？我再讲一个。好 ，OK， 那就提问的部分到这里为止，谢谢这一组报告。